原来花孔雀变身前后是这样的。我在教坊待了这么多年，可是从来没有见过他对哪个女生比对你还好的。姑娘还是早些休息吧，若耽误了明天的练习，洛母可不留情面。在我们那儿呢，有一阵子特别流行炸鸡配李酒。你这是什么呀？李酒啊。这，这，我来做那个陪同事，其他的事全权交由一贯安排，越快越好。王军。卢青年，你疯了吗？凶的人是你，不是我。而且这种事情，岂能用有感觉跟没感觉这样随意的字眼来形容呢？谁能真的只守一个人一辈子？萨萨，你算了，话不投机，不说也罢。工作爱情两不误，岂不美哉？同理大会，我可以去。我不想说谎，我们去陪郡主游览。爹不知道是谁，在枕头底下私藏我的画像。有没有一点特别？就怕你终究没发现，我还在你身边。